樱花哦。那这天气安尼吼，一挂花煞袂晓开啦。你去乐活公园，那也真比乐活公园好。但是我们到东港啊。对啊，东港。对啊，而且没有这么安静的步道，没有流小桥流水声。这可能无鱼啊，叫黄虫。诶，水宝蓝色的，可能不能摸鱼啊，摸鱼啊，硫磺可能一个没挖吧，没挖，那也没有氧气。杜鹃也很漂亮。我喜欢吃。你这也收得到？对啊。啊。